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高高講下》，我係民主。今日呢聽單元單嘅台上線來到我民主，第二部有一個榜樣嘅餅店，他們呢現在還賣着傳統豬油餅哦，來去看看吧。我旁邊呢就是我們的調乾牛，老闆娘你好。哇，聽說你們的餅店已經有100年了。对。所以老闆娘是第幾代呢？第三。第三，哎，那這個是給客人吃的嗎？可以吃。我們有3種產品。這是地瓜。地瓜。白豆沙。白豆沙。這個就是我們的招牌豬油餅。招牌對不對？那我要來試試看這招牌。就會讓牛肉味的哦，就是小時候的味道。其實我們如果講客家人講豬油的話，你們有辦講呢？他講完了，就豬油。是先是講豬油。豬油的客家話就是叫做豬油。豬油。豬油對。結婚的時候啊，辦喜事的時候啊，節慶的時候都會吃到這個豬油餅。以前的人他們對吃到甜的跟豬油這個東西其實是非常難得的，就是在我阿公或阿周那一代，然後所以他們會想說要把就是比較好的東西留給在結婚喜慶的時候用，然後讓客人吃到這樣子。結婚啊或辦喜事的時候會吃到這大餅。結婚，這也是我們今天要學的一個客家詞。海陸的話呢，結婚就叫做結婚。結婚。結婚。對。以前人結婚會送豬油餅，這句話講法呢就是挑白人結婚會送豬油餅。我要挑戰妹妹來講一次。挑白人結婚會送豬油餅。很棒哎。Hello， 各位觀眾朋友，這個豬油餅你們喜歡吃嗎？真的是很傳統味道，特別是家裡的長輩一定很喜歡。當然了，我們認識新的詞來複習一遍吧。來看第一個詞就是豬油，豬油，豬油。第二個呢就是結婚，結婚，結婚。第三個來學到一整句話哦，來看哦，就是以前人結婚會送豬油餅，挑白人結婚會送豬油餅，挑白人結婚會送豬油餅。你們喜歡吃嗎？下一次可以來到峨眉這邊親自品嘗看看嘍。下次見，拜拜。